会发现中国在这个时间他自己内政上遇到一些问题。可是妙的是啊，你看到这个 G20 的时候呢，美国国务卿布林肯直接告诉中国外交部长王毅，他说美国反对北京片面采取任何激化台海的局势，但王毅回呛说还不都是你美国鼓励台独。所以这个国程我们要了解一下，为什么在这个时间点中国需要接连不断在周末的时候强硬放话，而且呢还让他推到微博上面前几名的热搜。因为啊，这个中国呢对微博的管理概念是，你如果有一个议题很热，那其他的议题可能大家注意力就不会那么强。那现在呢，他宁可大家注意的是美中对抗，好，美国强硬，好，也不要让大家注意到疫情蔓延，好，缺电，好，这个供暖，好，这一点来讲，其实是在他在操作国内内宣的时候，很重要的一个原则，也就是你对外部门，好，这个国防军事等等，一定要有一些正能量、正声音，好，才能够替代掉国内，好，大家对于这些可能有的负能量、负声音的关心跟注意。所以中国的正能量、正声音就是来呛虾台湾，来对台湾指手画脚。没错，因为台湾本来就是在那里嘛，而且呢还没有统一嘛，所以换句话说，对中国来讲，要制造正声量、好正能、正声音，台湾就是个提款机啦。好，永远只要一讲台海议题，大家就很嗨 ，OK， 这个就好达成了他内宣的目的。实际上来讲啊，也的确在现在这个外交上，中美的关系的确是很不好啊，特别是现在是布林肯态度很强硬，他说啊，美国反对北京任何激化台海局势、破坏现状的行动。以前美国都讲反对两岸任何一方破坏现状的行动，好，现在来讲不讲两岸喽，直接讲北京喽。好，这个已经点得很明了。为什么？因为第一个，今年布林肯作为国务卿在跟中国杨洁篪、王毅的几次交手中，感觉到中国的这种态度、中国的野心、中国的蛮横，实在是难以忍受了。这点来讲，这个所有美国国务院这一任的这些官员，对于一个中国基本上都看不下去了，可以说呢，脸已经撕破了。第二啊，就是从今年开始，拜登上台到现在，虽然拜登呢表示说我没有意义要跟你对抗，我没有要开新冷战啊，新的关税呢，好，我也在考虑当中，给你一个面子，给你一个台阶下。可是呢，一直到现在十一月，中国跟美国没有在任何主要国际议题上达成任何共识，好，意思就是说呢，对你讲好话，好，对你放软，根本没有用嘛，啊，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，当然这个布林肯态度就非常强硬，而且这个共机啊，不断的这个在台海周围活动。其实它不只是威胁台湾，不只是在对台湾的这个防空识别区这个不断的进行骚扰，也影响到在这个区域呢航行进行各种演练的美国的军舰跟军机。所以呢，它这个也等于是威胁到美国。不只是威胁到台湾，也威胁到美国。但美国呢，三番两次，希望中国停止这些挑衅的做法，不要过度接近美国的军舰，不要过度接近美国的军机。但是呢，中国是有听没有进。目前当然还没有什么重大的情势发生，可是呢，中国现在的这些作为，特别是在东沙，在这个中台湾的附近的海域，紧张的态势，可以说是与日俱增。这个美国想怎么讲都没有用，怎么讲都没有用，所以怎么办呢？布林肯的做法很简单，他就对欧洲强化美国的外交。所以最近呢，这个美国很大方啊，美国说川普时代，这个对你们欧洲的钢跟铝，各加了25%跟15%的关税，这次呢不用任何条件，美国说取消，这个我们可以这个好好谈。然后呢，拜登呢跟马克宏法国总统会见，拜登先道歉呢，拜登说啊，这个以前有些事情啊，没有做得很好，现在呢不管怎么样，我先跟你这个表达这个歉意。那马克宏当然觉得面子十足嘛，马克宏就说那没问题啊，我们就向前看。所以美国已经用各个方式在经营啊这个 G20 欧洲国家的工作，得到很大的成效。所以在这个时候呢，他当然呢就有理由，就有底气跟中国呛虾。那中国呢怎么办呢？看到现在这个欧盟各国呢跟美国关系也改善了，军事上跟美国也逐渐走在一起了，怎么办？只好造一个说法啊，这个布林肯啊来求我们王毅啊，所以呢他来找我们讲话，我们开个小门让他进去。这个实际上来讲，我有看到中国网友说，你看布林肯走的是旁门左道，
这个老实说哈，应该这样讲了，布林肯来这里督导你们中国代表团的表现，好，这个是不是比较接近事实呢？就是说应该是中国代表团想要求见美国，我们也可以这样解释，美国不见嘛，好，所以反而是我到你这边来叫你该怎么做。好，那当然中国用这个外交小动作说这个开这个小门，这又不是在中国的本土，好，那个开大门小门有什么影响？如果说现在是访中，好，中国开个小门，好，那这个他态度上呢，好，才是比较明确。不过呢，总而言之呢，就是现在中国哈，对内对外都在跟美国呛虾，都在美国强硬，好，不只是不满足他国内民族主义的需要，对外呢也是他外交的一个基本策略。